KPM。 4月1号下午好，我是丽莎，那欢迎来到我们的滴滴TV。 节目一开始呢，我们要再次提醒您做好防疫，戴口罩、勤洗手，还要做足保持我们的肢体距离。那今天给考生复习的考卷呢，就是由我们的 STPM 华文试卷三。 至于给我们教课的呢，有我们的老师来自八达岭公教中学的叶小薇老师。那我们马上先来看看他的资料。 叶老师，欢迎来到我们的直播现场。其实我好奇的是，因为据我所知呢，其实我们每一年报考这个华文试卷的学生真的人数不是很多，可以跟我们说一下为什么吗？其实呢，报考中六华文逐年下降啊，其实很大的程度上是第一的话呢，学生害怕华文这一科，然后呢，就是觉得它可能很难。再来的话呢，就是可能考生觉得很难找到资料。 或者觉得说，没有老师可以教导他们，所以呢，他们有点担心。那你有没有觉得可能有什么办法，就是说他们可以自己复习的方面？其实是有的，好像自己上网这样子吗？还是？是，因为呢，我们的很多资料现其实现在网上可以找得到，所以的话呢，其实不太有这个难度，我都没有太大的问题。好，老师，我们现在先过到去那边，然后教一下学生我们怎么做好我们的防疫工作，好不好？ 我们要保持距离，好啊，那我们当然戴口罩是一件事，然后，消毒消毒，yes，尤其他们还要进考场，对，然后，我们现在这样远可以了哈，然后我们现在就先进一段广告，然后待会回来我们就给老师上课啦，好不好？好的。 DDTV KPM DDTV KPM DDTV KPM。 大家好，我是张明慧，我来自八达岭公教华文中学，是2020年中六华文的考生之一。我本身最喜欢试卷上里的作文部分，因为写作文可以锻炼我的表达和分析能力。 并让我能够更成熟和宏观的思考问题。反之，我最担心的部分是文学史和文选，因为我不太擅长死记硬背的学习方式。最后，我希望大家可以考好佳绩，谢谢。大家好，我是杨子怡，来自槟榔女中。对于为何选择华文，那是因为儿时的我常观看一些古代影片、纪录片和历史戏剧，对此不仅开始喜爱，也开始崇拜中国文化的精彩。 而通过华文，我可以更深入地了解中国著名历史遗迹，和体会那些真实而鲜活的人物命运和历史事件。华文不仅触摸历史跳动的脉搏，感悟众多精英人物的命运，传承源远流长的中华文明，更是赋予了无数华人深刻而深远的思考、未来和现在的精神。大家好。 我是来自槟城槟华国民型中学的学生，我会选择报考 SCBM 华文的原因，是因为我从小便热爱华文、中华文化和古诗词等。我认为我们能从中学习古人的智慧、待人处事之道和陶冶心灵。课程里的历史事件也能成为我们生活的借鉴。 DDTV KPM， 欢迎回来到我们的 STPM DDTV。 那其实我们今天来到上的课呢，就是华文科试卷三。其实呢，今天我们的学生有分来自两间学校，对吗，老师？有来自。
雪兰莪八达岭公教华文中学有四名学生，然后有来自槟城槟华女中有两名学生，他们包括有伟阳尹慧、嘉莹，有伟宏，还有景文，还有思静，这六位同学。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老师。好，好，各位同学，大家下午好。欢迎你们来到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现场。那我们今天要谈的呢，就是呢这个华文试卷三。那华文试卷三是什么时候考试呢？华文试卷三的考试日期呢，是在下一个星期一呀，4月5号早上8点到10点一共2个小时的考卷。那这两个小时的考卷考什么呢？我们考的呢是有作文40分，现代文学史，还有现代文学。那老师现在想问问我的线上的这6位同学，你们都准备了什么？尤其作文这个部分，想知道说你们准备了哪一些？我们请同学们来发言好不好？好，尹慧先来哈。主持人好，我准备了关于有关教育校园有关的资料，因为这些会跟我们的生活比较贴切。尹慧准备的是教育校园，那其他的同学呢？主持人好，老师好，还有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好，我是刘鼎问，来自八达岭公教中学。对于华文试卷三呢，我是准备了就关于历史文化的书籍，还有报章去阅读，还有关于政策以及哲理这方面的那些阅读材料去阅读一番。好，谢谢景问，我们再来。接下来是谁呢？主持人好，老师好，我是来自槟华女中的吕思静，我个人是准备了关于环保课题的作文。你准备的是环保课题，也是一个热门话题啊。再来呢？老师好，主持人好，我是伟宏，来自八达岭公教中学。我身为一个前运动员，我自然是对一些运动课题比较关注。是，他是我们的乒乓队，所以的话他非常喜欢。OK， 那我们再来，还有一位是老师好，主持人好，我是杨佳音，来自槟华女中，我准备了经济科技的问题。好，因为呢经济也是他们呢必修的其中一门课，所以呢看看同学们刚才谈的这一些课题啊，那我们可以发现到说，其实你们准备的绝对是可以让你上得到考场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作文的题目出题的范围呢都是离不开呢这几个，所以呢在家里的同学或者准备想要报考中文的同学，在作文的这个部分呢，我们不用说太多，我要从何下手。其实呢我们就可以从这6大个部分，老师跟他分类出来，我们就可以从这6个部分呢，我们可以选2到3个我们比较感兴趣的或者比较有把握的，我们来做这个收集资料。那我们收集完了资料以后呢，你可以看看我们看往年试题啊。往年试题的话呢，我们作文呢是会四题呢出一题，那这一题呢学生就是需要选答一题而已的。那这一边呢我们可以看2017年它出了社会时事、教育校园，然后呢有一题是跟政策哲理有关，还有一题是记叙文。所以呢不太擅长写说明文或议论文同学，你还有记叙文可以写所以呢这一个呢我相信呢作文呢虽然说它占了最大的比例，但是其实呢对学生来讲，只要你有事先做准备，都不是有太大的问题。那老师我想请问一下，好像可不可以，我想要问就是说，其实学生写作文有没有说最担心的是什么样的东西呢？有啊，他们经常都会担心。我想最常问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老师怎样离题怎么办这个是他们最担心，就是离题。因为离题的话呢，可能往往导致呢分数呢就失去了很多，那这个就会影响他们最后的这个成绩。再来的话呢，有同学还担心的第二件事，因为尤其他们从中午上到来中六的时候啊，那这个作文的字数呢一下子跳到1000个字，所以呢同学们也会在担心1000个字我怎么写得出来所以这个是经常他们最担心的问题。
所以呢，其实呢，今天老师在这边呢，就是要跟各位同学来谈谈我们怎样解决掉这个问题。啊，针对刚才呢，提到的就是担心离题的这件事。其实拿到作文题目呢，四道题，我们可以在短短的五分钟里面，我们来进行一个审题。哦，审题非常重要。审题的话呢，就是要抓住题眼，抓住题目的眼睛，针对题目的眼睛来写。哦，那你肯定呢就不会离题。再来呢，第二个，快速的在你的脑海当中把你之前准备的这个范围相关的资料把它搜索出来，然后呢可以做一个小笔记在你的这个纸上啊，或者是考卷纸上啊，记录一些下来，然后呢还要能够有一些独特的见解，那么我们把它呢稍微的做记录，那这一个部分啊它就会形成我们的内容，那你有足够的内容，字数肯定就不会出问题了。那接着下来的话呢，就是进入到呢这个结构的方面了，那就是我们要准备大纲，刚才的一堆资料的时候呢，那我们整理出来了，那我们就把它按照什么我要放在开头呢，哪一些要变成我的内容啊，哪一些我要放到结尾，哪一些名句啊，哪一些我觉得特别有箴言啊，我特别有启发性的啊，我可以把它放到结尾。所以呢这一个呢都是我们的这个变成我们的大纲哈，就是组织材料，所以呢我们要快速的进行组织材料的部分。那再来的话呢就可以开始书写了哈，就确认了我们要选择的题目了，觉得这一题呢我有足够的材料写啊，甚至有些考生他会觉得第一题和第三题我都能写，那我就可以快速的把材料都写出来，然后做一个比较，哪一题我是最有把握啊，记得写你最有把握的，而不是呢写别人不写的或者选冷门的。然后就进入书写的部分，那书写的部分呢我们就要注意表达了，就是尽量不要有错字，因为错字会扣分的，然后呢尽量不要有语病，然后最后还有时间的安排，有些学生有些考生啊时间安排没有安排妥当，所以呢以至于呢写到最后来不及结尾，时间结束了，因为有些考生他们习惯的就是从后面先做上来，是然后最后才来留给作文，所以呢可能时间就不够啊。那我们再往下看，我们看考生常犯的错误啊。那刚才第一题讲到的就是考生担心离题嘛，那离题的话呢往往就是出现在审题错误，待会儿我们会进入这个实战区，我们再来学一学我们要怎样来审题。那再来的话就是前言，很多考生呢尤其是上到中六第一次写作文，我每一次在学校在教在改的时候都会遇到这个问题，就是说呢要让他们写的时候呢前言会写两段三段还进不了主题，然后再问学生为什么会是这样，然后他们的答案就会说老师因为我怕字数不够，这个是要凑字数，是为了凑字数，所以呢前面呢写了一大堆无关痛痒的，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用了一些老掉牙的例子啊，就是呢一些很用了很多年可能从你的时代我的时代都在用的那一种老掉牙的例子。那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写记叙文，一写到记叙文的话呢他们就会写说我跟母亲吵了一架，然后跑出去，然后后来后面听到声音母亲被车撞了，或者是把我拉了一把这样子的情况，所以这一种呢算是比较。老师嗨，伟鸿请问你还可以给多一些例子吗？因为其实我不是很明白这个老所谓的老掉牙是什么意思。好，所谓的老掉牙是什么意思？刚才老师指的就是记叙文的一个例子了。那比如说呢，谈到议论文啊，谈到立场的话呢，有些学生呢就习惯性的就是说从个人、学校，然后呢社会、政府，就是一直要用这样子所谓的 formula。也许你在中学的时候你的老师可能是教你这样子来写，但是呢我们来到中六，很大的程度上我们是必须针对题目的要求等一下我们会看到有一题就是这样子，你不一定每一次要从个人，然后呢家庭、学校，然后家庭的话一定是从这样开始的，父母从小就要教育孩子怎么样，所以呢这种就都是一种
老掉牙的情节和环节，不然的话呢就是写火灾啦，就是意外的话不是车祸就是火灾。我说不要每次写这么悲惨的事情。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套作文的，套作文就是刚才有一点类似，除了用了一些老掉牙的环节炒冷饭的那一些例子的话呢，就是呢不管写什么事情他总是呢用一套的模式，同样的作文呢把它套进来，就是开头结尾可能换一下，中间的故事一定是这样。比如说写我最难忘的一件事，他一定会写他小学他的童年，他永远就是六年级的那一个故事，不管他中三 SPM 到了 STPM 他可能还是一直停留在写说我最难忘就是我一个好朋友，然后有一天我们莫名其妙吵了架，然后等到今天这个朋友要有一天没有看到他还知道他离开，然后我很后悔啦，伤心后悔也是啦，珍惜难过也是，通通都是这个朋友。所以这种是一种套作文的方式。然后再来就是词汇的不丰富，词汇不丰富怎么说呢？比如说写议论文的话，他可能呢学生就很喜欢用因为啦，所以啦，一直用都是同样的开头，每一段呢都是用这样子的开头，那没有太多的词汇，那我们可以感觉上这个学生来来去去就是只能够用这几个词，这个其实会导致呢你在这个表达方面呢就比较失去分数的。那老师会不会说越多成语或谚语就越好？也不一定，不需要，我们不需要太多的这一个谚语成语，因为甚至有些同学用错那更糟糕其实适当的用就好，因为我们不会说你用了很多成语就给你高分，我们比较注重的是在内容的部分。好，再来的话呢就是错别字啦，错别字这个是越来近年来越来越严重的一个问题越来越多考生的写错别字，可能电脑用得多，打字打得多那种同音字就经常会出现这个是考生们呢要特别注意的。然后最后呢就是字数严重不足，字数严重不足。嗨，尹慧老师，那我们要写的字数大概是在什么范围以内才算字数严重不足？好，那老师先问回你一个问题我们的这个作文呢是要写多少个字？1000。题目是说1000字左右，或者不少于1000是吗？好，那不少于1000，那加减的话呢，大概就是可以加减200吧。就是说呢，你如果写到800可能还可以的，但是少过800可能你写到600写到500那就跟 Form 5的没有什么差别了。而且老师也相信当你只写到500个字600个字你是没有办法很好的把全部的内容呢都很精准的写出来。所以的话呢，不单说就算他不扣你字数不足的分数可是呢你在内容方面也没有办法拿得高分所以呢这个是字数呢尽量不要严重不足。那其实很容易的，我们的考卷呢看下来的话呢，如果你没有空行，那大概是1页半你肯定达到字数以我们现在的书写能力，一行大概如果20多个字，那你算一算5行就100个字，10行的话你就1000个，就已经达到了那个字数的要求，所以是不难的。同学们不要把字体特地写那么大但是呢要写整齐，它不用写大但是整齐真的很重要。我常跟学生开玩笑你要想想呢，老师都已经进入老花的阶段，那如果你在一个鬼画符给老师的话呢，那就完蛋了所以的话呢，你把字体写整齐，那也是呢对考卷的一份尊重，对吗？好，那我们来进入这一个往年试题的实战区刚才老师有提到呢，我们一定要注意就是题眼嘛。然后呢，其实考试的话呢，它每一个题目呢一定有题眼。那有了题眼以后呢，它还会有一些限制因为我们今天呢不是文学创作，我们今天是作文。什么叫做作文？按照题目的要求写作文。所以我常说，所谓的作文题目其实就是问题，你要根据这个问题来回答问题，你的那一篇作文就是回答问题所以的话呢，我们是不是要知道这个问题的题眼所在？那我们一般上题眼的话呢，在一个句子当中它是动词那如果限制的部分呢，通常会限制对象人物这一些。那我想请线上的一位同学看谁呢愿意那么呢来选一题他来回答一下，帮老师找出他的题眼在哪里。我们线上哪一位同学愿意来试一试？老师我你是思静。我是思静。思静好，来思静
请告诉老师，这一个题目哈，飙车族罔顾自身和道路使用者的性命，你认为社会、学校和父母应该采取哪些措施以制止这种社会问题？那我们首先看到的，它是两个题目来的哦。中六的题目往往是有主题跟副题嘛，哦，所以呢，这一个飙车族罔顾自身和道路使用者的性命，它是主题。那下面的呢，就是题目的要求，要我们做什么？那现在呢，请师敬告诉老师，我们的主题里面它的这个题眼在哪里？题眼是罔顾。嗯，题眼是罔顾哈。罔顾的话就是不顾啊，就是一种自私的一种心态哈，不顾不理自身和道路使用者的性命。那老师想知道这个题目呢，它的这一个下面的哈，那一个就是它的另外一个要求啊，就是要有什么措施来制止。那老师想问，这个题目的限制在哪里？思静，请告诉老师它的限制在哪里？限制在于社会、学校和父母。也就是说，我们需要写个人吗？是我们需要写个人吗？不需要，我们不需要，对不对？我们呢，今天的重点就要放在我们的内容，就要谈社会要有哪一些措施来制止飙车族罔顾自身和道路安全使用者的性命安全。同样的，学校可以做什么？父母可以做什么？我们就可以从这一些角度来切入。所以呢，其实把题目研究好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有了这个灵感哦，可以写作文。那我再请一位同学，我们请佳莹好不好？佳莹，你说说这样子，我们刚才讨论之后，你认为你会提哪一些来作为你的内容呢？好，我认为社会可以做出举报，然后学校的话呢，可以提供教育，然后父母的话则是给予严厉的管教。啊，你看佳莹提的这几个的话呢，我是觉得是可以，就是说这个就是一开始你在大纲的时候呢，你就是可以这样子的哦，简单的几个字写下来。所以呢，我们往下面看，老师就设计了一个这样子的引导哦，同学们回答的方式。那在审题我们刚才已经完成了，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进入内容。当我们抓到了这一个题目的这个题眼以后啊，我们就可以呢把这个内容写出来。好像刚才你看我们佳颖同学他有提到举报嘛，然后呢他有提到呢父母的话要管教嘛，然后呢学校的话呢他最大的功能当然就是教育嘛。那除了这三个的话呢，那当然这三个内容可能比较单薄一点。那同学们呢还可以再想一想，哎，社会呢除了举报，那你在想举报的同时我们要做什么？提供一些证据，因为我们现在知道很多车都有这个摄像镜头嘛，啊，就可以呢主动的提供给有关当局有关的这个证据，然后甚至是呢当有人飙车的时候，我们不要去围观哦，诸如此类的。那但是而且这个材料肯定你不是进到考场才想出来，平时我们就可以阅读多阅读报章多阅读呢现在如果报章比较少，但是有电子媒体多阅读本地的新闻因为各位啊都是未来的大学生家事国事天下事应该要事事关心所以呢我们只要平时呢有养成阅读的习惯其实丽莎我可以告诉你，我在学校教学的时候，因为我们现在还是有报纸的阶段明年的话我可能要用新方法了那我们学校也挺幸运的，就是新州日报和东方日报都会送我们报纸所以我的学生呢通常他在lower six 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剪报剪报收集一整年的报纸，一直第一个学期第二个学期他们就开始剪报，然后到了第三个学期呢，我们一开始呢就是呢我就会把这个报纸呢全部分类，然后呢再派出去给他们，他们每一个人就拿到自己的一道题目，然后进行了比较深入的去探索，所以呢这样子的话呢就收集比较多的一个资料，然后呢在应付考试作文的时候就没有太大的问题。然后再来就是要进入我们的结构，然后有了这一个资料以后呢，我们就要安排我们整个作文的结构。那因为这个是一篇议论文嘛，那我们呢首先的话呢就是要提出问题的所在，提出了问题所在之后呢，我们所谓的主体部分，那就是社会、学校、父母应该做哪一些事情，然后呢再来结尾，就是说哎这些措施最后将有效地解决这个问题。好，这样这一题都清楚哈，我们可不可以去下一题呢？可以吗，同学们？可以，可以哈。好，来，我们来下一题。好，这一题，英雄造时势，
时势造英雄，题目一看就很有气势哈，2016年的题目。那下面的副标题就告诉我们，继一位时代的巨人。所以呢，我们的主题叫做英雄造时势，时势造英雄。同学们不要看到说，哎，只是一个很美的题目而已哈，其实呢，它有它的目的所在的。那再来的话呢，我们讲第二个副题。副题的话呢，通常就是一个引导的，就是题目的要求。所以呢，在这一边我们就要注意到这个字眼“继”，所以呢，它是要我们写继续文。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时代的巨人啊，写时代的巨人。所以的话呢，在这一边的话呢，同学们你一定呢要注意呢，这个英雄跟这个时代巨人它是一体的，这个人物啊必须呢对这个整个呢带来了一定的影响啊，对他所处的时代呢带来的影响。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要注意到的。所以呢，审题的话呢，我想问一下哈，就是呢，同学们还记得哈，就是这个记叙文的六大要素啊，六大要素是什么呢？尹慧来，我会，来，人物、时间、地点。起因、过程、结果。嗯，对，所以呢，这个呢就是我们要注意的。然后呢，接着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用开头哦。开头的话有很多建议，很多方法。那同学们呢可以选择哦任何的一个。然后呢，再来的话呢，就是把我们人物的这个过程呢，就是他的贡献、他的丰功伟绩，跟他所处的那个时代产生的影响，那么呢放在我们的内容啊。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的记叙文。我们再看最后一题。好，这一题就靠近我们的，我们请伟阳直接来跟我们分析好不好？伟阳同学在吗？老师好。好，伟阳好。那请告诉老师这个主题是什么？这个主题是关于失业率。OK， 就是我国年轻人失业率越来越高，然后呢那个题眼是失业率哈，然后越来越高。那失业率越来越高，它的限制，题目的限制在哪里？限制在写于我国的年轻人。对，我们要写是年轻人，而不是任何人。然后呢，就是我国。然后呢，题目要求我们写什么？是写全部吗？还是有特别指定的？我们需要写的是原因和方法。对了，解决的方法。是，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审题。然后呢，你来看，我们审完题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呢，按照刚才的前面的模式啊，来做这样子的一个大纲。然后呢，主要是原因方法把它写出来，然后呢在说明的部分啊，最后呢安排我们的结构，说明原因还有解决的方法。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作文的实战，希望呢刚刚的这样子的分享呢可以帮助到大家。好，那我们先打住一下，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待会我们再请一下我们的叶老师给我们上课。DDTV KPM DDTV KPM。 好，欢迎回来 DDTV STPM 我们的华文科试卷三。那我们现在马上把时间再交回给叶老师。老师好，谢谢丽莎。那我们现在呢就进入这个考卷的第二个部分和第三个部分。其实这两个部分呢都相当的靠近哦，所以呢我们就可以一起来看第二个部分。其实就好像刚才的影片当中有一位同学啊，他就有提到说啊，最担心就是这个部分，因为有太多太多东西要背啊。其实呢的确哈，就好像那一本书，你看这个部分就是蓝色的那一本书啊，啊要考的这么多，那么呢学生就会觉得呢记忆负担很重哈，怎么样把整本书都背完哈，毕竟他们已经错过了这个背诵的这个最佳时间啊。所以的话呢，我们要怎么样准备，那就要用对方法啊，我们要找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那这个现代文学史呢占了考卷哈80分里面，它占了15分，那它是由5分的简答题和10分的论述题组成的。那这一个部分呢，那我们呢先不来担心说他的这一个他的怎么来背，我们先来看看往年的试题好不好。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2019年的这一个填充题。那哇，
这么多的哈，都是蚊子，那可能呢，大家看到了就觉得很痛苦啊。那其实呢，我们先分析啊，我们先分析，我们来看第一题，鲁迅这样子刻画了阿 Q， 然后这个两个就是要同学们填充的农民形象。其实呢，这个问的是什么啊？问的是作品中的人物啊，我们就是要熟悉。我们在读这本文学史的时候，我们要找出《呐喊》《彷徨》中它里面的作品的人物有哪一些。再来的话呢，我们来看郁达夫的创作特色。那么呢，这里呢，他强调的是什么呢？作家的创作特色。再来的话呢，是这一个巴金小说《寒月》中的男主人公，其实问的还是一样，就是作品中的人物。接着呢，就是萧红的成名作，萧红的成名作是什么？那就是问的就是他的代表作。然后最后呢，第五题，我们看到赵树理最具影响力的三部小说，其实问的也是作品。然后最后一题，钱钟书遗主人翁。哎，你看，遗嘱人翁问的又是什么？一样问的是作品中的人物。所以呢，这样子一分析，我们看到我们有方法来准备了。我们来把整本书呢，我们做一个把它摊开，重新的整合。哦，同学呢，可能可以呢准备呢字卡，哦，准备的小字卡。那么呢，按照以什么为主呢？以作家人物为主。以作家人物为主，那你就容易整理。所以呢，我们来看看往年试题，不只是2019是这样子出的，2018、2017都是按照呢，主要我们看到后面的这一个部分呢，都占了相当的多。你看，因为这边呢，他们需要呢回答呢五题就可以了。有时候他考试会出六题，有时候会出五题。那你可以看，好像这个的话呢，都集中在这个部分。那这边呢有五题啊，另外一题是问时间的。然后呢，这一边呢有两题。所以呢，同学们呢能够呢这样子去准备呢，其实你都能够呢拿到一个不错的分数。其实呢这一边五分，你不一定要拿满分五分呐，那个压力太大了，能够拿一个三分。都已经非常的不错，所以的话呢，我们如果看到这样子的分析，那我们可以用这样子的一个小锦囊啊，就是呢每一个作家以作家为主，然后呢把他所处的年代和重要事件，其实这个就解决了刚才前面讲的时间啊跟一些理论啊，然后呢再来就是把他的创作风格，然后他有哪一些代表作啊，比如说好像鲁迅是大家嘛，那可能他有散文有小说，所以呢同学们呢都可以呢把它这样整理出来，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他每一个作品当中的经典的人物把它准备出来那就好了。这样这一个呢，所以老师你只是所以是说只要选一个特定的作家吗？还是这样还是不够的，因为呢毕竟呢这本书啊总共有12个单元，那作家的话呢，如果说个别有成为一个单元的作家，大概有7、8位。所以呢，如果说你时间不够，那你就专注的准备这些大作家，比如说鲁迅他是自己一个单元的，郭沫若他本身又是一个单元，所以的话呢，你就可以按照这个人物来准备。那当然还有很多小小的，比如说钱钟书，他是在第11单元里面的其中一个作家，那可能我们有时候会忽略掉，但是这影响不大。但如果说你觉得钱钟书在那个时代啊影响很大，那我也需要了解钱钟书。那钱钟书最有名的作品就是《围城》，所以说读中国文学的同学都知道啊，所以呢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去准备就好了。接下来呢，刚才那个五分题我们就可以放一边，那我们再来看论述题啊。那在论述题的话呢，我们按照单元来看哈，刚刚老师有提到嘛，这一本书总共有12个单元。那我们可以看到很幸运的在过去出题的话呢，它虽然说考试的大纲里面啊，它并没有说会从哪里出题到哪里，它跟第一学期和第二学期不一样。第一、第二学期他们学中国文学史，中国文学史呢，比如说第一学期就有分先秦的，然后呢，接下来就是汉到这个魏晋，最后是唐，所以呢，这三个部分都会各出一题。可是呢，来到了现代文学史呢，就没有这样子的说法，所以呢，很多同学就讲：“哎呀，老师从。”单元1到单元12，这也是他们害怕的这个主要的一个原因。但是我们再看回试题的分析，我们可以看，你看2017年，它是比较特别哈。如果说1、2、3、4，因为三题这个部分会出三题嘛，
那我们就算大概四个单元为一题。那这一个2017年是比较特别，它从单元六开始，所以一般上呢，我也是告诉我的学生，我们至少准备呢7到8个单元啊，就是1、2、3、4、5、6、7。哦，那这样子的话呢，会处在一个比较安全的、最有保障的那个，对对，最有保障的情况啊。所以的话呢，当然我们在学校教的话，会教完12个单元呐，那就由学生的选择，他们有把握的。所以呢，除了这一年呢是比较特殊的，那我们可以看2018，它这个是在第一个部分嘛，单元1到4它出一题，然后呢5到8。5、6、7、8哦，它有，它这边就没有。然后呢，9、10、11、12啊，这个后面的部分它出两题。然后呢，这个它就很平均的分布出来哈，这个是最靠近我们。我们希望呢，接下来都会用按照这样子的不成文的一个规定哦，那考生呢就比较没有这么压力。那除了按照单元的区分，那我们可以看到原文它一定是来自原文哦，所以呢，同学们呢也不用呢去另外的找资料。哦，所以呢，这也是呢许多的这个独立考生其实也不用担心啊，因为呢，只要你们可以找到这一本书，甚至这本书都有电子版，啊，有电子版，对，有电子版啊，所以的话呢，你只要呢把里面的这个原文啊摸熟悉了，你都可以去考。那再来的话，还有一些小技能哈，同学们可以注意，老师分析在这一边，我们可以看到往年试题呢，它都会出现在重点难点提示哦。Lisa，你现在在翻着那本书嘛哈，你会看到呢，每一个单元它有很多小节，对不对？每一个小节的结束，它都有这个重点难点提示，所以只要在重点难点提示有提到的，你都可以呢把它抽出来哦，做一个小字卡，特别准备。所以的话呢，你看往年的试题里面，你只是需要回答一题而已，但是呢，它都会出现在这个部分，所以这个呢也是一种方法哦，减少呢同学们呢说我要整本书，我从何着手？还有一个好处，这本书很特别哦，它后面还有附录练习，每一个单元后面都有练习。那这一些往年的试题呢，除了2018年没有从单元练习抽出来以外，那我们可以看到17跟19哦，都有从后面的简答题，或者是名词解释啊，或者后面附录的论述题提供给同学们，而且呢，还连答案也在后头了。哦，在后面都有提供答案，所以呢，同学们呢在准备的时候啊，可以呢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啊去准备。所以呢，你说很难吗？现在听起来也不难，也不难了，对不对？啊，所以呢，就是要用方法好去跟他分析出来去做准备。那还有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个实战题吧。啊，我们说了这么多，那我们来看一个实战题。那我想请一位同学哈来回答好不好？那你看这一题呢是2019，好，问我们钱钟书《围城》它的内容与风格。以下的这段文字呢是从我们的课本里面拿出来的。那同学们，首先我们先找这一段文字内容是有哪一些？来，我们来看有哪位同学要来作答的吗？要来试试的吗？老师，我愿意，可以。好啊，伟宏来，来先告诉老师他的内容，这一段文字有哪一些是跟内容有关的？你讲，我按，看我们对不对？我觉得应该是有关系到现代知识阶层的人物。OK， 对，因为内容一定是有关系到人物。再来呢？这个人物是怎么样？他的像是新鲁林的各色人等，是啊，这个新鲁林哦，就是鲁林外史啊，然后呢，就他把它形容成像新鲁林，所以呢，这一个各色人等，就是说呢，有很多的人物，那是哪一些人物？接下来你看到这一堆的文字啊，讲的满满呢，都是例子。那按照这种情况，伟宏，你觉得你会准备，你会怎么样来处理这一段呢？我会专注于写这些人物的他们的形象及他们做过的事情。哦，这个也很多，其实我们也没有要求这么多，你只要呢举2到3个名字啊，哎，表示你已经知道我有哪一些人物就够了。然后呢，这个这些人物他的特点是什么？他们是有精神病态的啊，有精神病态，还有灵魂很空虚，对不对？所以按照这样子的情况呢，如果
我们这个部分呢，整个论述题十分，他要回答两个部分，我们平均说五分五分，这样来评分好不好？那老师划线出来的这个东西呢，这边已经四分。那例子的话呢，如果你说那一年的考试他说两分，那你已经有六分。其实呢，十分里面能够拿六分，已经很高了嘛，已经很高了，68%了，对不对？那我们说拿 A 的话，88%拿 A 的话，那我们再找多20%就好。那我们还没回答完问题的，对，我们可以去下一个。好，我们下一个，我们换另外一位同学，好不好？换另外一位同学，我们把找出风格。老师，我来回答好吗？好，请问来。好，请问同学。我觉得。围城的风格它是细腻婉转啊，为什么呢？因为细腻婉转就是一种风格的名称来的嘛，他们学过的就是豪放啦，或者是婉约啊，细腻啊，婉转。好，再来，那怎么样把这个风格表达出来呢？那我们就要看它的艺术手法，对不对？好，有哪一些是哪一些文字是跟艺术手法有关的？跟艺术手法有关的是讽刺幽默。嗯哼，再来。哦，看起来景问的那一边呢就停顿了哈，那老师接下来就放完了哈，就是比如说呢这个比喻呀，还有呢就是丰富的知识量啊，然后呢这个讽喻呀，然后呢喜剧的高潮能够呢创造悲凉的气氛啊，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把道德风俗人情呢批判呢全部能够融于一炉，所以呢这一些就是很明显的他的艺术特色。所以呢，这样子来准备啊，同学们呢就会比较容易。所以不是叫你全篇背起来，你就是准备几个 keyword。好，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部分啊，这一个就进入呢25分的那一个部分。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它其实呢准备一个是一箭双雕，准备一个用两个地方哦，可以回答10分的简答题，也可以回答15分的这个论述题。那我们它是一个文本嘛，哦，我们有的就是中国的和我们本地马来西亚马华作家的作品。那我们去了解文本的话呢，剖析一个文本的话，我们一定要知道作者是谁，然后呢这一个文本的内容大意是什么，然后呢里面呢如果有人物的话呢，人物的性格、人物的形象，尤其小说跟戏剧都需要，然后呢就是写作的手法跟艺术特色。每一篇里面有10多篇，每一篇都可以按照这样子的方式来准备，这个就是老师给大家的小锦囊。那我们来看老师的这个小锦囊有用吗？我们来看往年的试题分析哦，你看我们的这个内容、情节、人物、写作、艺术特色呢，它都有在里面。就是如果我们按照这样子来准备，我们肯定可以回答简答题。再来的话呢，我们来看论述题。论述题的话呢，它就是类题，那个文本的类型啊，它都会平均的出题。所以的话呢，内容情节是一定要考察的。所以呢，准备文本的话，同学们一定要抓紧内容的情节。然后呢，有一些比如说小说跟戏剧，它会有人物，所以呢，我们也要抓准人物的形象。然后再来的话呢，一个文本一定要考你艺术特色。所以呢，我们准备这些是必然的。那除了这个呢，我们再来看看哈。除了我们这样子去准备，可是有一些题目呢，用我们的基本常识都可以。因为有一些同学他就会说啊，老师，马华文学我们没有资料怎么办？好像这个有基本的这个 knowledge 都可以回答。我们来看这一题，他问的是哪一个诗句采用借代的修辞手法来描写舞者啊？那问的好像修辞，那当然很多同学学过修辞没有问题。那如果没有写过的话呢，你来看描写舞者，舞者是出现在哪里？在舞台上，所以呢，你看戏台上，题目在这一边给你暗示了。所以呢，我们要不要请一位同学来作答？老师，我来。好，来。所以你的答案会是？我的答案是戏台上那只翩跹轻盈的蛱蝶。是的，你看，从这样子就可以回答了。好，我们来挑战主持人，我们下一题交给主持人。好，这个是张爱玲的弟弟哦。哦，我们看主持人怎么来回答。他说：“我叫月红，他叫姓红，还有许许多多的虚拟伙伴。那他们玩的是什么游戏？”哎，主持人，你觉得呢？他们两位呢，在这样子的本来是爱玲跟他弟弟，现在他们已经变成月红和姓红，你猜他们在玩什么？可能是类似角色扮演这样子的东西吧。是的，主持人你也可以去考 STPM 了。你看角色扮演的这一个就是答案了。
所以呢，这个就是可以用我们的普通的常识来回答。我们来看最后一题哈，最后一题的话呢，啊，这个以下哪一个句子反映了作者从小红花哈摇托的墙头上的一朵小红花得到的启示？那我们问的问题是这个以下哪个句子这边的 tips 在哪里呢？哪个表示一个？所以呢，虽然他给这么多选择，你也不用担心选几个，你就是需要一个答案就好了。那再来的话呢，我们问的是启示，得到什么启示？那我们可以分析之后，我们会发现到呢，这一个很多句子呢，它本身都没有启示的作用，只有一个句子有。我们请一位同学告诉我答案好不好？老师，我啊，你是好来，你知道答案？嗯，对。答案是第四项，开花的本身就是他一生的目的。是比较对比回前面的三题，这一个的答案是最有哲理性的，对不对？所以呢，答案呢就是这一个。所以各位同学啊，在今天的这一个结束以前呢，那老师就是想给大家这句话：不为失败找理由，要为成功找方法。我们要把试卷三考好，一定要找对方法，不是靠死记硬背。但是我们可以分析考题，我们可以分析题目，然后把我们的笔记做适当的整理。所以呢，最后的话呢，老师祝福各位身体健康，考试顺利，谢谢，再见。那时间过得很快，我们的 STPM 华文科试卷三呢，我们的复习就来到了尾声。那再一次感谢我们的叶老师陪我们复习。那说到这里呢，也希望同学们谨记着我们刚才叶老师给我们的这种回答的技巧，真的真的这些很重要，因为我们好不容易才请到老师来给我们上课这样子。那节目的最后呢，我们一起来看看到底你们家长们有什么话，鼓励的话想要跟小朋友说。那在这里再一次祝福所有的考生，祝你们考试顺利，加油加油。谢谢主持人。DD TV KPM。 大家好，我是张明慧的爸爸，在此感谢 NTV 学问举办这项节目，以让中六生能够做最后冲刺。当我得知我的女儿报考中文，我感到非常欣慰，因为报考华文的学生人数已寥寥无几。最后祝各位考生金榜题名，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 Terence， 我是谢文基的妈妈。我的女儿现在在公教中学就读中六华文班，她从小就热爱华文，所以坚持要报考华语，希望她在接下来的 STPM 华文考试中能够取得优越的成绩，未来也能顺顺利利的考进大学。文琪，我们全家为你加油哦。